Hello， 大家好，今天是我们家降压减脂餐的第2天哈，肯定还是以蔬菜为主。早上去小菜园采了这秋葵哈，然后买了一些玉米、杏鲍菇、苦瓜，还有昨天剩的一小块这个山药哈。今天就吃这几样，买了一点鸡架子。打算和这个苦瓜煮个汤。这玉米呢，待会剥成粒之后，就和这个鸡胸肉一起炒。玉米粒炒鸡丁，然后白山药、杏鲍菇和这秋葵就一起炒了。好，马上开始制作。好，首先呢，我们将这苦瓜哈切成小块哈，水开以后加入苦瓜和已经飞好水的鸡骨架哈。盖上锅盖以后，大火烧开，小火煮它3到40分钟，然后再调味。好，趁这段时间呢，我们先把这个鸡胸肉处理一下啊，先把这个皮去掉，然后将它切成丁状，然后进行简单的调味哈，来点生粉，这是玉米淀粉啊，胡椒粉，少许酱油。不要过度调味哈，搅拌均匀后，让它腌制一会。好，等待鸡肉腌制的同时呢，我们把这个玉米哈给它取出玉米粒。好，现在我们将这几个蔬菜先处理一下哈，全部切成片。好，少来点油滑锅哈，烧热后先把这个鸡丁炒熟。什么东西啊？怎么会粘锅了呢？粘就粘吧，让它粘个够。好，炒出水分以后呢，加入这个玉米啊，继续翻炒。翻炒到断生以后呢，开始调味。好，现在开始调味了哈，少来点盐，来点酱油增鲜哈，白糖也来一点点吧。炒到这样就差不多了啊。好，出锅。好，少油爆香大蒜之后，加材料加进去，开始爆炒，调味，少盐。酱油，出锅前淋上少许黑醋哈。好，出锅。好了，现在看看这锅汤啊是什么样一个状态啊？哇，满满的苦瓜味，肯定很苦。现在开大火，然后少来点盐，调味就可以了，什么都不用加。搅拌以后呢，我来先尝一尝咸淡。稍稍有点淡，再来一点盐。好，这样就可以了。出锅。为家人做的降压减脂餐的第2天啊。苦瓜汤确实有点苦，我喜欢这个味道，甘苦的味道。本来是想说加一点那个黄豆一起去滚的这个汤，不
不过呢，我发的体检报告呢，有说了那个尿酸的指数也偏高，所以豆类就自然就不能吃了。不过这么煮也挺好喝的，只是多少有点苦。哎呀，从骨头里挑点肉吃吧。唯一的下酒英才。这鸡胸肉这么炒，我以为会不好吃，怎么知道这样腌起来炒一炒，也挺嫩的味道。我用这个玉米是甜玉米，就是那种水果玉米，不是糯玉米。糯玉米这么炒出来是不好吃的，甜玉米才有那种爽脆的口感，还有它自然的一种甜度，所以不需要特别去调味。鸡胸肉呢，因为事先也腌过嘛，没办法。那么清淡的菜我也不懂怎么表达，但是多少也要讲几句是吗？就可以自家种，好清淡的一道出来。这菜确实挺开胃的，我到最后不是要临出锅前呢，是淋上一点那个黑醋嘛，所以有一点点稍微酸的口感，而且醋呢，就多吃也无妨，因为它能软化血管嘛。我的下酒菜，偶尔就是一个星期可能来个1、2天吧，或者周末就简简单单的弄几道小菜，清理一下肠胃，然后把各项的一些指数都让给降下去，我觉得还挺好。还有12天，加油！Better even when you feel like they're not. So hey girl, take a look around you, look at everything that you've got. And I know you've been in a scary place, but can I help you turn the page? Treat you how you deserve to be, wanna be a part of your fantasy. Will only if you promise me we'll keep the light on, light on, light on, the light on, light on, light on. 好了，别纠结了，果然不喝了。As you're leaving the light on, whoa, we keep it moving on, whoa.